今天进入湖北要上高速的时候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你好，你好，咱们这个湖北不是可以上高速的吗？咱们湖北省全境都可以持卡上高速的。您是来自北京的盟主吧？对，我是北京来的。好，欢迎您到襄阳。谢谢。这2天到襄阳有没有转一转呢？我转了，我去那个北街，还有那个管家巷，吃了那边的红糖饼、牛肉面，还有那个猪油饼也特别好吃。对咱们襄阳的感觉怎么样？挺好啊。襄阳上高速到湖南，整个道路的变化还是比较大的，您一定要注意。而且过年期间车流量很大，最近2天你看下雨了，所以说您要比平常更加要注意安全，保持安全的车速和车距，在大货车不要和它并行，注意横风，一定要保障自己的平安。好嘞，一定一定。哎，好嘞，那祝您一路旅途顺风。谢谢。我送您一个交警小熊。这个太幸福，那我们有什么回礼？哎呀，这个小猴，这个小猴陪伴了您一路。小熊希望它能代表我们襄阳人民陪伴着您下一段旅程。谢谢您，谢谢您。那我就祝你一路顺风。谢谢，谢谢。我又得到一只小熊，好惊喜呀！